军事新闻权威发布，欢迎收看国防军事频道军事报道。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系列报道，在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指引下，新时代新作为新篇章播出；空军模范轰炸机大队，圣战基因薪火相传；第六届东盟防长扩大会在泰国曼谷举行；东盟防长扩大会反恐联演2019进入全流程训练阶段，记者直击特战队员空地立体反恐行动；我国第二艘航母通过台湾海峡赴南海开展试验训练；中国航空工业组团参加迪拜航展，歼十 CE 在国际航展首次亮相；俄罗斯释放扣押的乌克兰海军船只。接下来请看详细内容。革命军人能打胜仗，圣战密码源于骨子里的忠勇血性。作为一支有着厚重历史的大队，空军航空兵某团模范轰炸机大队曾在抗美援朝战场上以雄风霹雳、铁拳无敌的战斗精神立下赫赫战功。新时代这个大队传承圣战基因，用特有的血性阳刚和英勇无畏，一次次完成前出西太绕岛巡航任务。面对变革重塑，他们紧紧围绕远程进攻、空中精打等作战能力，从严从难，苦练精飞，锻造搏击长空的空中铁拳。这里是模范轰炸机大队的飞行员宿舍楼，在我身后的这两面墙上写着两幅标语，左边的这幅是他们的战略追求，上面写着全方位打击、全疆域到达、全时空突击；右边的这幅墙上呢，是他们的工作追求，上面写着树一流标准、练一流本领、当一流尖兵。从这当中啊，我感受到了浓浓的练兵备战的氛围和建设一流的轰炸机部队的追求。在宿舍楼里，强军备战的标语和记载大队光荣历史的展板随处可见，在润物无声中，让每名飞行员将他们转化为一种精神传承，一种行为自觉。这支战火中诞生的英雄部队曾执行过抗美援朝轰炸大和岛、原子弹爆炸收沉取样、投掷氢弹、国庆阅兵等重大任务，形成了雄风霹雳、铁拳无敌的战斗精神。进入新时代，这种精神历久弥新，已经延伸到大队的每个站位，渗透到官兵的日常生活。大队前辈们在那个装备落后的年代，舍生忘死，敢为人先，圆满完成了一个又一个极难险重任务，为我们树立了榜样。我们根据血脉，就是要把这样的精神融入血液。现在我们手上的武器装备这么的先进，我们更应该钢多气更多。30岁的飞行员杨洋，2013年毕业分配到大队时，正赶上轰6K 战机列装。他还清晰地记得当时教练一个形象的比喻：以前飞机只能凌空轰炸，现在轰6K 可以实现防区外打击。以前是拿刀追着你打，现在是拿枪老远就能打你。虽然新战机来了，但前所未有的挑战也接踵而至。接装到新战机，我们就加班加点研究、训练、课题攻关，因为我们知道轰6K 作为大国重器，在推动中国空军迈向大国空军、战略空军中具有重要意义。年轻飞行员黄文和杨洋一样，也是感觉自己一直被推着往前走。2016年毕业报到3个月，就完成轰6K 改装训练。次年开始绕岛巡航、航空飞镖国际军事比赛，重大任务一项接着一项，训练的要求和标准也越来越高。就在上个月，他还和战友驾驶战机奔赴千里之外的高原地域开展实战化训练。那次战斗飞行，我们飞了7个小时，为了连续掌握战场态势，我只喝了差不多50毫升水来润喉。长途连续奔袭，对体力精力消耗极大，高空需要进食补充能量，高空飞行不能缺氧，进餐要摘下氧气面罩，我们就咬一口再立即戴上。现在我们已经习惯了这样的空中战斗餐。一心谋打仗，一切为打赢，老一辈人空中拼刺刀的精神激励大队官兵把手中的武器装备练到极致。实弹射击百步穿杨，源于飞行员苦练手感，精准修正导弹轨迹偏差。然而导弹的控制需要特别精细，几毫米的位移就会导致数十米的偏差。为此，每名飞行员都在训练中与导弹控制按钮一遍遍磨合。通过我们长期的反复训练，虽然我们的手上已经磨出了厚厚老茧，但我们的打击精度实现了逐步的提高。现在我们的实弹攻击能力实现了
从昼间到夜间，从陆地到海岛，从平面靶到立体靶的跨越。英雄的部队都有英雄的基因，在这个大队，每名飞行员都崇尚荣誉，为荣誉而奋战，为使命而奋飞。在去年空军金飞镖竞赛考核中，29岁的年轻飞行员陈焕代表大队出战比武，最终他凭借过硬的实力，配合机组以近乎满分的成绩一举夺魁，为大队夺得了首个金飞镖。作为一名年轻的飞行员，能够有机会执行这么具有挑战性的任务，还是得益于大队为我们搭建的舞台。一茬茬老飞行员在带教我们的过程中，教的不仅仅是技术，主要是习惯作风，用血性的担当来渴望荣誉，崇尚荣誉，是老一辈大队人为我们留下的最宝贵的品质。在大队崇尚荣誉的氛围中，一大批飞行员成长为本领过硬、能挑重担的中坚力量。他们用一脉相承的英雄热血，有效履行使命任务，守卫国家领空安全。2005年以来，连续14年被评为基层建设先进单位。2009年被空军授予模范轰炸机大队荣誉称号，2次荣立集体2等功，6次荣立集体3等功。新时代，我们这支部队将持续培育忠诚、勇敢、善战的空军战斗精神，确保一颗红心永向党，飞行万里不迷航，用特有的赤胆忠诚和血性担当来捍卫祖国的领空和民族的尊严。国家利益拓展到哪里，我们的航迹就要延伸到哪里。今天下午，第6届东盟防长扩大会在泰国曼谷举行，中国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出席并发言。魏凤和说，习近平主席提出的共同、综合、合作、可持续性安全观，为走出一条共建、共享、共赢的安全之路提供了全新理念。各国应当同舟共济、互信互利，实现共同安全，统筹兼顾、多措并举，实现综合安全，对话协商，增进互信，实现合作安全，聚焦发展，共同繁荣，实现可持续安全。魏凤和指出，当今世界正经历百年未有之大变局，面对各种安全威胁和挑战，中方愿与各国一道推动东盟防长扩大会机制建设稳步前进，引导务实合作走深走实，密切各类人员交流互动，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维护亚太地区安全稳定、持久和平。会议讨论通过了东盟防长扩大会关于推动可持续安全合作的联合声明。会议期间，魏凤和分别会见了美国、澳大利亚、韩国、新西兰、马来西亚、印度尼西亚等国防长，就加强军事合作以及共同关心的问题交换了意见。今天上午，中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在曼谷举行媒体吹风会，介绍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与美国国防部长埃斯珀举行会晤的有关情况。吴谦说，11月18号上午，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与美国国防部长埃斯珀举行了会晤。此次会晤是积极的、富有建设性的。两国防长就中美两国两军关系以及共同关心的国际和地区热点问题交换了意见，达成了一些共识。双方一致认为，中美两军关系是中美两国关系的重要组成部分。发展健康稳定的中美两军关系，不仅有利于两国和两军，也有利于地区和世界的和平与稳定。两国防务部门和军队应落实习近平主席和特朗普总统达成的重要共识，在防务安全领域保持经常性的沟通，深化务实合作，妥善管控分歧，切实发挥好两军关系作为两国关系稳定器的作用，为共同推进以协调、合作、稳定为基调的中美关系做出积极贡献。吴谦说，
关于下一步中美两军交往活动，两国防长均表达了积极的态度，强调双方要规划好明年两军交往重大项目，下一步两军将继续就有关安排保持沟通。正在进行的东盟防长扩大会反恐联演2019今天进入全流程训练阶段，参演队员将针对特定情境开展适应性训练。接下来我们来看记者从前方发回的报道。现在呢，现在天空中下的雨风非常的大呀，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紧张，大家现在都是在为今天的任务做准备。我身后呢，中方参演队员正在协助外方参演队员进行一个起飞前的准备，他们今天将登上18G 直升机去参与这个训练任务，那么我一会儿也将跟他们登上这个18G 直升机来一起来全程的跟随他们去体验一下今天的这个训练任务。由特战队员组成的空中突击队搭乘直升机奔赴预定地域，直升机上特战队员们用手势进行交流，全程配合默契。那么现在呢，直升机正在前往这个预定的训练场地，大家可以看到我身边的这个场地的重物，其实是他们一会儿要下降的时候需要用的，他们要在离地面离平台大概15米的范围内要将这个重物抛下去。为什么呢？是因为他们要需要这个绳索将这个重物抛下去，是怕绳子在今天这个大风的天气，就是说在天气气象不好的情况下防止它去飘，以便所有的这个特战队员们进行一个低降的一个动作。那他们呢，就是执行的是一个清剿恐怖分子的一个任务。那么我大家可以看到我身边的这个特战队员们，他们也是非常的全副武装，准备要送，就是身上挂的这些是绳索，还有一些他们的武器，这个是方便他们一会儿要降落的时候机降和索降的时候需要用到的所有的这个装备。特战队员快速机降至预定地域，与地面突击队采取立体强袭、快速突入、合力围歼的战法，快速解救人质。整个过程由中国、俄罗斯、泰国三国队员联合实施。与此同时，医疗救护队前出，采取空地立体后送方式进行救援。11月17日夜间，我国第二艘航母通过台湾海峡，海军公布了相关视频画面和新闻发言人的情况介绍。画面显示，我国第二艘航母在多艘驱护舰艇的护航下航行，航母甲板上搭载有多架歼-15舰载战斗机。航母于11月17日夜间通过台湾海峡，将赴南海相关海域开展科研试验和例行训练。我国第二艘航母安全顺利通过台湾海峡，赴南海相关海域开展科研试验和例行训练。此次组织国产航母跨区试验和训练，是航母建造过程中的正常安排，不针对任何特定目标，与当前局势无关。昨天下午，我国以一箭双星的方式成功将全球多媒体卫星送入太空。昨天下午6点，我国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用快舟一号假运载火箭以一箭双星的方式成功将全球多媒体卫星系统阿尔法阶段 AB 卫星发射升空，卫星顺利进入预定轨道，任务获得圆满成功。全球多媒体卫星系统阿尔法阶段 AB 卫星是中国科学院微小卫星创新研究院在轨交付的国际合作商业项目。快舟一号假运载火箭是航天科工火箭技术有限公司研制的一款小型固体运载火箭，采用国际通用接口，具有入轨精度高、准备周期短、发射成本低等特点。此次是快舟一号假运载火箭今年第三次执行发射任务。舰艇能够驰骋远海大洋，离不开舰艇主机源源不断地提供动力。执行远航实习访问任务的海军戚继光舰目前正在返航途中，
在历时两个多月、12000多海里的航程中，正是由于机电兵的默默坚守和精心维护，舰艇才能够乘风破浪，圆满完成远航任务。接下来就请跟随我们记者的镜头走进戚继光舰的机电舱，去感受机电兵的工作和生活。作为舰艇的动力来源，主机的运行状态决定着舰艇能否航行。航行的动力保障就是一个战斗力，你要船没有动力了，你就谈不上打仗了。主机班班长李胜林是个有着15年兵龄的老兵，前不久他在例行巡检中发现舰艇右侧主机支点轴承的温度比正常温度偏高了5到6摄氏度，感觉到异常，他立即调取了温度统计记录。4个小时之前啊，它是平稳的，比较正常，然后近4个小时呢，它是每小时涨了1度左右，这个温度还在正常范围以内，但是我们还是比较敏感，比较就是重视这个温度变化。主机班长和战友们对着图纸确定拆检步骤，几经寻找，终于将故障排除。像自己的孩子一样说，我在哭，我在哭就说明我要不然饿了，要不然我就生病了。对主机也是一样的，如果说它参数发生变化了，我们要不断的深入的去查、去看、去研究，最后要解决这些问题，保障主机的正常运行。多年维护主机的工作经历，让机电部门人员对主机设备各项数据格外敏感。这里呢，就是戚继光舰的主机舱，主机舱的噪声超过了150分贝，战士们在主机运行过程中检查设备的时候，都要戴上这样一副耳塞。主机设备庞大而紧密，上万个零部件分布在从上到下6层的空间里，仅我所在的这一层面积就超过了200平方米。我刚才仅仅是摸索着走了一小圈，就已经明显感受到不舒适。主机24小时运转不停，主机班人员要分4更全时值班。尽管机舱各项监控数据都有计算机自动监测，但为了保证万无一失，主机班依然坚持每小时巡视检查机舱。主机班士官学员李培兴在一次独立检查主机设备时，只用了15分钟就完成检查，受到班长严厉批评。像机舱那种环境呢，就是那种特别热、特别潮的环境，我感觉每个人都不想在那里多待1分钟，所以说我也想早点上来。后来有一天我班长发现我这个问题，他说我30分钟都查不完，你15分钟就能查完了。从那以后，李培兴一点也不敢马虎，除了登记各项数据外，还按照班长要求用点温计手动测量部分设备温度，确认设备是否存在漏油漏水情况。他们身上这种严谨细致的工作作风是值得我去学习的，在以后的工作中，我一定要将这种工作态度延续下去。主机运行检查不停，主机停止，主机班更加忙碌。在这次远航实习访问任务中，每逢舰艇靠港，主机班都要对主机进行检修。分不清白天黑夜，看不到碧海蓝天，主机班战士们就这样常年奋战在维护舰艇主机一线，用青春热血推动万吨战舰破浪前行。如果有一天我离开部队，我会非常的不舍，因为我青春最美好的时光都是在主机厂里边度过的。但是也许这一天终将会来临，我相信接替我岗位的战友一样能够守护好舰艇的心脏，为戚继光舰不断前行提供不竭动力。2019上海国际马拉松赛昨天圆满结束，来自多个国家和地区的38000多名选手参赛，武警上海总队组织官兵执勤巡逻，保障赛事安全进行。好，我们来看国际方面的消息。当地时间11月17号，第16届迪拜航展在阿联酋迪拜的马克图姆机场正式拉开帷幕。作为中东和北非地区最大也是最具影响力的航展，本届迪拜航展为期5天，预计将吸引来自全球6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1300多家参展商，重点展示来自全球航空航天领域的多种军用、商用、民用产品。
军用产品方面，美国展示了 F-22 猛禽战斗机、EA-18G 咆哮者电子攻击机、MH-53E 海龙直升机等先进的主力战机。俄罗斯方面则重点展示了雅克130高级教练机。除了静态的飞机实物展示外，阿联酋空军骑士特技飞行表演队、法国空军法兰西巡逻兵飞行表演队、沙特空军沙特之鹰飞行表演队等以编队为单位，在航展期间进行特技飞行表演。另外，包括 F-35、幻影2000等战斗机，以及空客 A330NEO、波音787等客机，也将以单机为单位进行飞行表演的展示。本届迪拜航展，中国航空工业组团亮相，吸引了不少观众驻足围观。我国最新研制的全天候单发单座多用途三代加战斗机歼十 CE 首次在国外重大国际航展上亮相 ，U-8EW 无人直升机也首次登上国外重大国际航展舞台。1:1的模型可以让参观者直观了解这款侦察打击能力兼备的无人直升机的各方面细节。此外，参观者还可以近距离看到枭龙单座战斗机、L-15 高级教练机、运9E 运输机等各型产品。而作为我国中高端无人机研发实力代表的翼龙系列，也在室外展区展出，和来自全球的顶尖航空产品同台竞技。本次迪拜航展，美国空军派出了近20架军用飞机的庞大阵容，其中包括 E-3 预警机、F-22 战斗机以及黑鹰直升机等重要机型。此外，美国空军还带来了先进的电子战飞机 EA-18G， 它机翼下形状明显不同的电子干扰武器，让它在众多战机中具备了较高的识别度。EA-18G 能够通过分析干扰对象的跳频图谱，自动追踪其发射频率，以达到全频段干扰的效果，首度实现了电磁频谱领域的精确打击。现在直升机 MH-53E 及大力神运输机等机型也在迪拜航展登场亮相。17号，美国国防部长埃斯珀、日本防卫大臣河野太郎、韩国国防部长官郑景斗在曼谷举行三边会谈。韩联社称，虽然美日防长在会上没有直接提及韩日军事情报保护协定，但强调三方共享情报的重要性，这是在向韩方施加压力。埃斯珀在会谈开场时表示，三方将讨论同盟之间共享情报的重要性。河野太郎表示，三方需要继续加强防卫合作，为维护地区和平与稳定全力以赴。当天早些时候，郑景斗和河野太郎就即将于23号到期的韩日军事情报保护协定进行会谈。不过，双方当天并没有就续签该协定达成一致。据日本共同社报道称，韩日双方没有取得任何进展，仅陈述了各自立场。韩联社称，在韩日军事情报保护协定到期5天前，如果双方无法达成妥协，韩日军情协定将难免终止。此外，埃斯珀还在当天表示，美国与韩国将无限期推迟原定于本月举行的两国联合军事演习，意在为消除朝鲜核武威胁开启一扇外交之门。据俄新社报道，俄罗斯方面将于18号释放3艘乌克兰海军船只，为即将到来的诺曼底模式四国峰会营造氛围。据悉，所归还的船只只携带定额配备的武器，并不包括弹药。由俄方拖船把上述船只拖入黑海水域，后续由乌方拖船接手。路透社记者17号在克里米亚看到，几艘拖船牵着3艘船经过克赤海峡，往黑海方向航行。2018年11月25号，俄罗斯以非法跨越国境为由扣留了3艘乌克兰海军船只。俄媒报道称，被扣的乌方船只未经俄方许可进入俄临时封闭的黑海某海域，曾一度向连接黑海与亚速海的科赤海峡行驶，并无视俄方警告。俄罗斯认为这是乌克兰的挑衅行为，并将船员与舰船一并扣押。冲突发生后，乌克兰政府宣布在部分地区实施为期30天的战时状态，俄乌关系一度紧张。韩国与美国之间围绕驻韩美军防卫费分担问题分歧巨大。韩国市民团体近日在美国驻韩国使馆前等地举行示威活动，抗议美国政府要求韩国2020年负担近50亿美元（约合350亿人民币）的军费开支，这一数字相当于今年的5倍多。韩美防卫费分担特别协定主要是为了解决韩美两国分担驻韩美军军费问题而产生。从上世纪80年代开始，美国就一直向韩国施压，以美国贡献大、韩国其实是搭便车为由，要求韩国增加驻韩美军防卫费的分摊比例。
韩美自1991年起先后签署10份驻韩美军费用分摊协定，第10份协定经过漫长谈判，直到今年3月才签订，将于12月31号到期。根据这份协定，韩方2019年分摊费用为1.04万亿韩元，约合8.7亿美元，比上年增加8.2%。韩国外交部消息，韩美旨在签署第11份驻韩美军费用分摊协定的第3轮谈判，将于18号在首尔举行，为期2天。好，感谢收看今天的军事报道，明天同一时间再见。再见。